几个，两个，这里还藏着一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，朋友们，看我们家西瓜，一个比一个大。先给我奶奶送两个。那两个奶奶俩，你是怎么着？哦，给哥俩都没西瓜。哦哦，给你留一个，给奶留一个。啊，行，往哪边再送去。啊啊，都让俺奶奶吃生活。我你别吃了。不要不要，我给你奶奶。啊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奶奶种的红薯长多旺！自己家种的西瓜就是好吃。哎呀，真香！小时候我妈经常这么做着给我吃，现在吃还挺好吃的。